据印度军方公开的消息显示，当地时间9月3号，印度首支阿帕奇武装直升机部队正式组建，首批8架美制阿帕奇直升机已部署在印度帕坦科特空军基地，他们将承担对敌方地面部队的打击任务，尤其是猎杀主战坦克和装甲车等高价值目标。从此前的消息来看，印度进口的阿帕奇武装直升机单价在1亿美元以上，几乎逼近 F-22隐身战斗机的价格，可见印度政府和军方在军售领域的大手笔。我们都知道，自阿帕奇服役30多年来，其始终稳居全球最先进武装直升机之首。作为一款不折不扣的重型武直，该机的飞行能力、携弹量、火控系统先进性和机动性等丝毫不逊于上世纪90年代后期诞生的各种新型武直。迄今为止，阿帕奇仍是世界各国军队追赶的目标与技术标杆，更是任何国家的装甲部队都不愿遇到的天敌。值得注意的一点是，印度阿帕奇武装直升机部队的部署地位于帕坦科特空军基地，此地距离印巴边境的直线距离仅有15公里。考虑到航线安全和避开人口密集区等因素，印度空军的实际飞行距离也只有不到20公里，属于实实在在的一线机场。在此部署阿帕奇的目的显而易见，就是为了在印巴边境冲突爆发后及时增援前线，迎头打击巴基斯坦陆军装甲部队。随着阿帕奇武装直升机到来，巴基斯坦军队压力倍增。据悉，巴基斯坦之前向土耳其购买的 T-129直升机，由于美国制裁得不到发动机，项目目前处于瘫痪状态，未来情况如何还难以预测。当然，就算巴铁向中国购买武直10，但从性能来看，阿帕奇直升机还是更胜一筹。不过，也有军事观察者表示，这批阿帕奇武装直升机除了至关重要的航电武器发动机是美国生产以外，包括机身在内的所有部件几乎都是印度生产。而印度的航空产品早已名声在外，不管什么飞机，只要经印度斯坦航空公司一修，基本上飞一架摔一架。估计还没等到打仗，印度的这批飞机就摔完了。美国也应该有所耳闻，所以该头疼的是他们。真要摔了，那可是砸他们的牌子，影响的是他们日后的军售。相信他们也跟印度打好招呼了，以后摔了飞机不要找我，这个锅我不背。不过说来好笑，印度好像对自己航空工业水平并没有多少清醒的认识。前段时间，印度邀请了包括中国在内的多个国家去印度参加一个国际侦察兵比赛，期间安排我军战士乘坐印度现役国产直升机。新闻一出，印度国内都炸锅了，生怕我们窃取该飞机的情报进行山寨。如此恬不知耻的言论，却不知我们的战士在乘坐印度飞机时需要鼓起多大的勇气。由于篇幅有限，我们把这有趣的经历放在了我们的微信公众号上，微信搜索刚与军事，回复飞机，看看我们的解放军战士在乘坐印度飞机时经历了怎样的心路历程，那表情简直。态度鲜明，解析世界军情要闻，奇葩搞笑，笑谈各路战地奇遇。欢迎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刚与军事”，深度有趣的军事内容，只为您呈现。